第91集。我吃的药是在医院开的，一般药店买不到。哦，那是什么药？玉彩心有些尴尬，过了几秒才道：达英三五。短效避孕药，处方药。我用它来治疗激素异常，不是为了避孕。这药在药店其实能买到。哦，是吗？我不知道。明树沉默，目光暗含探寻。这段意料之外的安静似乎让玉彩心不自在起来。我不懂，咖啡馆的事已经过去那么久，就算你们还有什么事想问我，也不该是现在这种态度。你认为我现在是什么态度？嗯？玉彩心也许没料到明树会这么问，一双在星光整形医院精心雕琢的眉拧起。说说，我现在是什么态度？玉彩心越发显得不自在，片刻后，自嘲地笑了笑。你用这种语气跟我说话，我还以为我被牵连进了什么不好的事。你是刑警吧？我确实怀疑你和一件不好的事有关。不，准确来讲，应该是两件。玉彩心手指不经意地抽了两下，幅度都很小，但再小也难逃明树的视线。咖啡馆。我们今天不谈咖啡馆。玉彩心的神情不满得恰到好处。既然和咖啡馆无关，我想我没有必要再待在这里。我配合调查是为了那些遇害的受到惊吓的孩子。我工作很忙，请你们不要为难我。说完，玉彩心就站起身来，明树跟着起身。他的实际身高比玉彩心高出许多，但玉彩心穿着高跟鞋，两人之间的身高差被缩小了不少。据詹环雄目测，凶手身高在1.62米到1.65米之间。当过侦察兵的人，观察力优于常人，只要詹环雄没有故意混淆视听，那么这个身高估数应当是准确的。玉彩心看上去超过1.7米，但若是除去高跟鞋，实际只有1.63米。抱歉，现在还不能让你离开。明树伸手一拦，未与玉彩心有肢体接触，但突然爆发出的气场却令玉彩心退后一步。玉彩心双眼微瞪。你，我怀疑你和两桩命案有关，所以才请你来我们重案组。重案组这三个字明树咬得格外清晰。玉彩心脸上当时出现困惑、惊讶、茫然，和之前的不满一样，这三种神情也是恰到好处的，就像是早就预计到并为此演练过无数次。坐下吧，我们好好聊一聊。明树朝椅子一抬下巴，待玉彩心重新坐下之后才接着问。罗祥甫和陈玄汉这两个人你有印象吗？没有。这么干脆，不用思考一下。我做的是与人打交道的工作，好记性是我在这一行打拼的基础。如果连一个遇见过的人都不记得，那我怎么推荐候选人？如果他们不是你的候选人呢？就比如华运中心那些街拍爱好者，心想就在华运旁边，你一定见过那些围着俊男美女拍照的摄像师吧？你说他们呀，他们中的很多人都邀请我做他们的模特。哦，从什么时候起？从什么时候起？啊，怪我没说清楚。我是想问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受到街拍爱好者的青睐？是去星光做微整之前，还是之后啊？玉彩心的神情突然凝固，下一瞬眼中爆发出掩饰不住的不甘，仿佛有什么东西即将从他那张完美的面具下挣脱而出。明树没有立即往下说，而是认真地观察他。受到青睐不受青睐，这明显是玉彩心心里的一个节点，
一个情绪开关，哪怕他此前演得再好，此时也控制不住，因为对他而言，不受青睐是最不能承受的诅咒。明树将罗祥甫和陈全汉的照片放在桌上。今年7月2号和4月中旬，他们被同一个人杀害，杀害他们的人是位女性，而他们在遇害之前时常在怀孕中心寻找美艳的女性。玉彩星在短暂的失态之后，神色已经恢复如常，视线在照片上一扫。我对他们没有印象。是吗？明树食指点了下陈全汉的照片。不过这位摄影师的朋友却还记得你。玉彩星面色不变，但修长的脖梗明显一僵。他记得曾经在怀孕中心见过还没有整形的你。明树紧盯着玉彩星的双眼，语速缓慢却气势不减。当时你刚下班从心想来到怀孕中心，多次在他和陈玄汉面前走过，我想知道你那时在想什么。玉彩星别开视线。我不记得了。记不得在想什么，还是记不得见过陈玄汉？你们对我的怀疑毫无道理。我可以问一句吗？你们凭什么认为我和命案有关？我不明白你刚才都在说什么。街拍整容，这和你们怀疑我有关系吗？他不好看，一点特色也没有，别拍他。闻言，玉彩星瞳孔收紧，呼吸在一致之后忽然变得急促。你还记得这句话？你说你不记得陈玄汉这个人，但你还记得他当着你的面对你做出的评价。我没听过这句话。可你刚才的反应已经给了我答案。说谎是人生来就会的技能，你是猎头公司的高管，你最清楚语言的欺骗性有多大。话分真假，一个人的及时反应有时才是他内心的真实映射。我还是很好奇，你为什么会盯着我？这两个人与我素不相识，我连他们的名字都不知道，顶多只是在怀孕中心见过，我怎么可能去杀害他们？难道你刚才那句话就是你怀疑我的依据？我应该提醒你一下，我不顾自己安危在杀人凶手面前救下了一个孩子，这是你亲眼看到的。我痛恨犯罪者，我本人又怎么会是犯罪者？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92集。好一个我痛恨犯罪者，我本人又怎么会是犯罪者？亦飞在电话里说道。木星痛恨失德者，自己却是比失德者更残忍的杀人凶手。小明，爱情水岸这边我们已经搜查过了，暂时没什么发现。不过于彩星回来这趟很蹊跷，回家拿药根本说不通啊。物管对于彩星很有印象，说他总是早出晚归，从来不会在白天回家的。七月一号、二号、三号的监控调到了？调是调到了，但于彩星每天回家都很晚，监控看不到什么。心想这边的监控和工作记录显示，玉彩星7月2号中午就离开了公司，看通讯记录是给7个客户打过电话，但这一天他去干嘛了暂时还无法确定。也就是说他没有不在场证明。命案过去这么久，他完全有时间处理到作案工具和当时的着装，但拍下的照片即便删除也有痕迹。将玉彩星家里所有电子设备全部带回来，不要落下储存卡，让住院做彻底检查。技侦组忙到后半夜，给电子设备通通做了还原，依旧没有找到罗祥甫和陈全汉的照片。我是无辜的。玉彩星扬着脖梗，胜券在握。
我没有杀人。你们知道为什么找不到证据吗？因为那是你们的臆想，它根本不存在。这次面对玉彩星的是周院和逸飞，明树在另一个房间里看着监控。如果说之前只是怀疑玉彩星，那么现在他已经确定凶手就是玉彩星。凶手有严重的心理问题，报复性连续杀人，事后留下线索挑衅警察。得知警方暂时没有发现决定性证据，玉彩星眼中的扭曲狂妄再也掩饰不住，他趾高气扬，睥睨着眼前的刑警，好像在说，你们找不到证据能拿我怎样。同样的表情曾经出现在侯成脸上。于彩欣可能毁掉别的证据，但一定不会毁掉照片。陈全汉和罗江府遇害之前的模样是他的战利品。他会将战利品藏在哪儿呢？还有一件事我觉得很奇怪，玉彩星中途回家的目的是什么？我本来以为他是去处理不能被我们看到的东西，但逸飞查下来好像不是。他给出的理由是回家拿药，但我不信，这有悖于他的行事方式。还记不记得我给凶手做侧写时分析过，他作案干净，不会做多余的事。我们拿他与侯成做过对比，除了照片，于彩欣应该早就将别的证据处理掉了。他这趟家回得很多余，和他那干净的习惯不太相符。他想误导我们。但是他回家回得很蹊跷，警方必然将注意力放在他回家所做的事上，而忽略其他。他不是回家藏照片，那照片到底在哪儿？此时萧玉安的手机响了起来，明树看了看，谁？于彩欣老家的兄弟单位，看来是背景调查的结果了。32年前，玉彩欣出生在义子市的一个普通家庭，父母在一所小学任教，以一种严厉到可笑的方式管束着玉彩欣。未上初中之前，玉彩欣品学兼优，因为在班上的一众小姑娘中算得上漂亮可爱，当过挺长一段时间的班花。可他那对传统而古板的父母认为，女孩子的长相太受关注是件令家人颜面无光的事，玉彩欣只要成绩好就够了，被叫做班花反倒令他们心生不满。当时玉父正好是玉彩欣所在班级的班主任，班会时玉父当着全班的面批评玉彩欣，将班花一词贬低的污言秽语，说玉彩欣应该为被叫做班花而感到羞耻。奇怪的是，从头到尾玉父批评的只有自己的女儿，而没有批评管玉彩欣叫班花的学生。玉彩欣并未争辩，接受父母错误的管束，直到升上初中。初中是女生身体发生改变的关键阶段，玉彩欣初一就开始发育，个头长高，下巴变尖，胸部隆起，渐渐有了女性的轮廓，这令她一开学就成为男生们关注的焦点。渐渐的又开始有人叫她班花，甚至有高年级的男生等在她放学的路上。玉父玉母通过教师朋友打听到玉彩欣在初中的情况，深感恐慌与愤怒，害怕女儿将注意力放在外表上忽视学习，更担心女儿被男生所骗，干出早恋这种丢人现眼的事儿。当年义子市还没有出现中小学生必须穿校服的规定，学生们只有周一升国旗时需要穿校服，平时穿的都是家里给买的衣服。玉父和玉母一合计，将玉彩欣的裙子全都锁了起来，逼迫玉彩欣将一头浓密的长发剪成男孩子一样的板寸，只允许玉彩欣穿宽松肥大的深色 T 恤与牛仔裤去学校。这样的装扮在开始爱美的初中女生眼中已经算怪胎。更糟糕的是，那时玉彩欣的胸部正在发育，玉母谈胸色变，认为给十来岁的孩子穿胸衣是鼓励他们去引诱异性，是不洁的表现，所以只给玉彩欣买背心。背心薄薄的一层布料，没有脱衬功能，也遮不住女孩不想让外人看到的地方。
没有胸衣的玉彩心在学校成了笑料，每当他走路时胸部就阵阵晃荡。最可怕的是体育课，不怀好意的男生们嚣张的吹口哨，好心的女生悄悄跟他说他露点了。青春期的小姑娘脸皮比纸还薄，玉彩心再不敢挺胸抬头，在各种场合将自己的存在感降到最低。到了初二，班里的女生全都开始发育，个个里面穿胸衣，外面穿漂亮的裙子，花枝招展。只有玉彩星仍然剃着板寸，戴着眼镜，一身灰不溜秋的 T 恤牛仔。她从班花成了班里最土的学生，她开始变得肥胖，原本清秀的脸上冒出一片片青春痘，这让她整个人显得越发灰白，不受人待见。一些男生已经开始用恶心、一坨油来形容她。明明在不到一年前，她还是班上最受瞩目的女生。大家嘲笑她的穿着，嘲笑她的发型，嘲笑她的身材，嘲笑她因为肥胖而晃荡得更厉害的胸部。玉彩星省吃俭用，用攒下的零花钱买了一件胸衣，偷偷穿在身上。还未穿多久，却被玉母从班上叫了出去。回到教室时，他满脸是泪，胸衣已经换成了背心。义子市只是一个小城市，流言蜚语传播的速度非常快，这件事没过多久就传出了各种版本，成为了不少家庭茶余饭后的谈资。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93集。玉彩星初三时转校到了义子最好的中学义子二中，负责学生心理健康的老师告诉玉父玉母，玉彩星已经在长期压抑之下出现了严重心理问题，建议去看看心理医生，或者来自己这里接受一段时间的心理疏导。那年头，别说是在小城市，就是在大城市，心理问题也是个新词。对很多人来说，有心理问题等同于有精神病。初三学业重，玉父当即拒绝，认为接受心理疏导纯属浪费时间。什么心理问题啊？我女儿怎么会有心理问题啊？学习才是第一要务，咱们都是教书育人的，你别忽悠我。二中升学率高，相对应的，学生之间的竞争也大，在学业、外形、父母的多重压力下，玉彩星的心理状态越发糟糕。初三下学期，她吞下了大量安眠药，若不是班主任发现的及时紧急送医，恐怕捡不回一条命。玉彩星再次成为小城市的谈资。此事之后，玉彩星和父母的关系越发紧张。升入二中的高中部之后，玉彩星选择了住校，几乎不回家。不受父母管束后，玉彩星节省伙食费，偷偷买廉价却漂亮的衣服。后来瘦了下来，身材渐渐恢复到发胖之前的状态。高一下学期，玉彩星的成绩有一些波动，连班主任都认为是正常的，无需担心。可是玉父玉母却在家长会之后冲进他的宿舍，将他柜子里的漂亮衣服全部翻找出来，当着他的面撕烂。我就知道你成绩下降就是因为这些衣服。玉母哭着声讨，你现在的任务是学习，不是打扮，你还是个学生，穿得再好看又能怎么样？你为什么就是不听爸爸妈妈的话呀？我们都是为了你好。整个寝室整层楼的女生都赶来看热闹，玉彩星被玉母戳着肩膀一步一步退到墙边。初中的闹剧卷土重来，玉彩星付出的努力被为了你好的父母砸得稀巴烂，她终于又成为被同学们议论的笑柄。高中三年，玉彩星不断因为外表被指指点点，
校园里流传着她的裙子被她亲妈撕碎的故事，就连初中部的学弟学妹都拿她当笑话讲。玉彩星好可怜，她爸妈太奇怪了吧。玉彩星穿的都是什么衣服，怎么这么土？对啊，还有她的发型，其实她长得也不差呀，一点不会收拾自己吗？我听她初中的同学说她不穿胸衣。真的？怎么会有女生不穿胸衣呀？她怎么这么胖，太丑了吧。高考玉彩星考出一子试，终于摆脱了父母，在新的校园里交上了男朋友。那也许是玉彩星活得最轻松的四年。男朋友是义子人，毕业后因为家里帮忙安排了工作，执意返回义子市，玉彩星不得不一同回到义子市。不久男朋友劈腿，小三是单位里的同事，海龟很漂亮，也很会打扮。在小小的义子市，玉彩星再一次成为了人们的笑话。24岁时玉彩星离开义子市，来到东叶市打拼，断绝了与亲人的一切联系。于彩欣始终在受外表困扰，来到东叶市之后，她好像换了一个人，事业的成功让她越来越自信，但过去的阴影，被父母压迫，被同学嘲笑，被男友背叛，这些事已经在她心里形成死结，从来没有解开过。这些年她一直没有去看过心理医生，任死结越缠越大，所以他无法接受任何针对他外表的负面评价。整形之前，他时常在怀孕中心走动，就是为了被街拍爱好者肯定，但他得到的评价只有他不好看。玉彩星内心不知道压抑着多少恨，当年他没有能力报复他的父母、同学、男友，现在终于有能力报复陈全汉和罗祥甫。也许不仅是有没有能力的问题，于彩欣当年一定没有出现这样的扭曲，当时他还只是个学生，没有踏入社会，恨还没有转变为杀意。他来东岳市8年，一直独自生活，再也没有交过男朋友，周围既无亲人也没有朋友。于彩欣看上去是名成功人士，但他这8年所经历的，肩上所担负的，只有他自己清楚。他的心理问题一刻都没有治愈过。明树突然想起曹相，心想猎头公司问题不小，玉彩星和他的合伙人曹相一直在争权。萧雨安看向窗外，说不定玉彩星去怀孕中心走动时正处在最低谷，压力几乎让他崩溃，他希望得到赞美，哪怕只有一声，但那天他所听到的只有陈全汉的他不好看。监控传来玉彩星与周院的对话，玉彩星笑得平凡，那笑声却相当怪异。明树看着玉彩星，觉得这个女人像一尊华美的雕塑，正在渐渐由内部崩塌。玉彩星没有信任的人，这一点是和侯成一样的，她不可能让朋友为她保管照片，大概率也不会让照片离自己太远。当她想找来回味罗晨绝望的挣扎时，能够很方便地看到。她家里已经搜遍了，要不我再去一趟。等等，如果不在他家，那最可能在哪里？这个问题明树早就想过，但是毫无头绪。玉彩星可以将照片藏在任何地方，静置小区花坛的泥土下，远至警方不可能想到的地方。离他近，想看就能看到，同时警方很难去怀疑。会是什么地方呢？明树闭上眼，杂乱的线索在脑海中冲撞。他已经查看过爱情水岸小区大部分监控画面，玉彩星离家与回家都很有规律，在小区里没有任何古怪的行为，时常去便利店买饮料买烟，或者去水果店买一口袋水果，有时拿着快递回家。快递！明树倏地睁大双眼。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94集。一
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，如一块浮木，在明树翻腾的脑海中浮出一角。去洛城追查木星的线索之前，明树在网上订了一套厨房用品，寄去萧玉安的住处。东西寄到东夜市时，明树和萧玉安都已经身在洛城，暂时无人收件。小区代收快递的是物业办公室，打电话给明树，让明树尽快去拿，办公室只保管一周。这事儿让明树有些恼火，他时常网购，但几乎都是寄到自己的小区，很少往萧玉安的住处寄，没遇到过这种只保管一周的情况。明树住的那个小区代收快递的是便利店，不是物业办公室。明树时常出差，十天半个月不回家，早就和店主们说好了，快递到了就放着，他多付寄存费，回家时再统一取走。当一个人被当作嫌疑人时，警方会搜查他的家、他的单位，甚至他亲戚朋友的住处，但绝不至于去搜查他家小区的便利店。哥，我想到一个地方。爱情水岸小区共有四个便利店，全都提供快递代收代寄服务。明树亲自带队询问，老板们却都说自家仓库没有存放玉彩星的快递，而玉彩星的家经过第二轮搜查仍是没有任何发现。师傅，方远航在便利店买了几瓶水，掏给明树一瓶。我们只能让玉彩星自己供认，不然上哪去找？怎么让他供认？刑讯逼供啊。师傅你说啥呢？我也想问你说啥。明树一口气灌下半瓶水，在骄阳下皱起眉眼。知道玉彩星为什么这么嚣张吗？就是因为他料定我们找不到证据，只要找不到，时限一到我们就只能放他走。这种情况下，你觉得他会乖乖认罪吗？方远航将瓶子贴在脸上，不知是在给脸降温还是给脑子降温。明树回到警车上，正在思考别的可能性，忽然看见不远处的小区二号门外正有人在吵架。一个用三轮车送货的快递员被物管拦住，快递员朝他吼道：凭什么他们能进啊？他们指的是从机动车道通过的面包车。你是新来的吧？你们快递公司和我们里面的便利店没有合作关系啊，你不能进去。那我这一车货怎么办？快递员浑身是汗，年轻的脸上写满焦虑。放那儿。物管往小区外的一排小店指去。你们公司的快递统一放在那儿，看到了没？明树脑中一闪，立即说道：走。查快递代收点时，明树忽略了一件事，那就是代收快递的不止小区内的便利店，还有小区附近的蔬菜店、干洗店，甚至是卤菜店、药店。对居民来说，小区内外的代收点只有一墙之隔，在哪里拿都一样，无非是多走几步路。查完半条街，一家名为淘淘乐的水果店承认店里有玉女士的快递。店主找了半天，从狭窄的仓库角落翻出一个包装的严严实实的盒子。那就是这个。明树立即接过，从单子上的信息来看，快递是从北城区的一个代寄点寄出的，寄件人的联系电话看着有些眼熟。几秒钟后，明树想起来了，这号码正是玉彩星的手机号，而收件人号码是玉彩星的另一个手机号。他一个月给我100块钱，说是工作忙，我的店已经关门了，他拿不到快递，只能多存几天。他都给我钱了，我当然帮他收着呀。他在我这儿拿过好几回快递了，都是这么个盒子，也不知道买的什么。这个呀，都放半个多月了，他也没来拿。明树将盒子交给方远航。看这重量，如果里面装的的确是我们要找的东西，那应该是个微单。玉彩星已经由询问室转移到了审讯室，雪亮的灯光下，他那双做过微整的眼睛睁得骇然，直盯着透明物证袋里的微单。我找到了最关键的证据。明树双手握着一叠照片，在桌上轻轻齐了齐，随后一张一张排列在桌上。
你无法狡辩了吧？那些照片的右下角印着陈全汉和罗祥甫遇害前的具体时间，精确到分秒。他们的脸最初被自己的衣服所罩住，呈现在照片上的是老年男性裸露的苍老的身躯。即便看不见脸，他们的恐惧与绝望仿佛也穿过定格画面，穿过流逝的时间，传递到刑警们面前。时间递进，衣服被揭了下来，两张没有丝毫共同点的脸上是相似的神情，他们在哭，在求饶，老泪纵横，想要逃离却根本移动不了身体。相机上只有你一个人的指纹，相机带上有罗祥甫的血，应该是你清洗时没有注意到。明树面容肃然地看着玉彩心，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审讯室落入寂静，许久，玉彩心发出颤抖的闷笑。对，是我杀了他们。他那人工雕琢的面孔不知何时已经变得狰狞，像一张劣质的美女画皮。我不仅杀了他们，还给他们拍了照。他们那么爱拍人的身体，我就帮他们拍个够，拍他们自己的身体，让他们看看自己有多丑陋。他们这样丑的人，凭什么评判我？明树视线幽暗，在玉彩星脸上已经看不出一丝保护孩童时的善良。最难捉摸的是人，玉彩星能够因为陌生人的一句话而杀人，也能在众人退去时站在凶手面前，拿自己去换素不相识的小孩。他们难道不该死吗？有的人本就该死，我不过是为民除害。你真会演戏，是受了鲁坤的启发吗？你什么都不懂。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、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95集。如果我不懂，我怎么揣摩出你的心理？怎么找到你藏在水果店的相机？你不敢将相机放在你身边，又舍不得删除照片，你要一打开相机就能欣赏罗晨的绝望。你从公司附近的各个待寄点寄出相机，它和普通快递一样放在水果店老板的仓库，因为你给了保存费，所以老板很上心，他绝不会丢失。当你想看照片的时候，你就像取快递一样将它拿走，没有人知道你拿的是什么，甚至没有人会怀疑。毕竟取快递这种事实在是太正常。你欣赏完毕，隔天再次将相机包好寄出，循环往复，你不会失去你的战利品。你以为警方永远也找不到你的战利品。玉彩心光洁的脸颊阵阵抽搐。鲁坤的行为让你意识到，你可以给自己披上正义的外衣，所以你故意买了他发狂之前阅读的书。我来猜一下，你接下来想说的一定是，是木星蛊惑了我，我看过他的书才冲动犯罪。那天在舒汉咖啡馆，你不仅救了人，连思路也扩宽了。玉彩心汗湿的双手贴在审讯桌上，滋出令人不悦的声响。你如果咬定是木星蛊惑了你，那起码你应该做得更有诚意一点，一页一页看完他的书，而不是买来翻几下就放在书架上。玉彩心没有动过面部骨骼，但此时他的脸就像是被撕开一般，美丽荡然无存。我要向你强调的是，自始至终犯罪的都是你，不管你有没有受到木星的蛊惑，你都必须为你犯下的罪行负责。几息的安静后，玉彩心像是支撑不住一般，后背猛地撞向椅背，闷响荡开，记录员一惊，险些站起来去扶玉彩心。我长得很丑吗？玉彩心忽然问了这么一句。审讯室外，
方远航边看监控边说。我就不明白了啊，他为什么一直要死磕自己的长相呢？他这张脸不管是整容前还是整容后都跟丑不沾边啊，如果他这都算丑，那更加普通的女孩都不活了。他死磕的不是长相，是外界的评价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心魔，他的心魔就是别人对他长相的评价。如果当初有人询问他是否愿意拍照，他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那是我最艰难的时候，团队丢失了几个大客户的单，曹相又在公司里和我作对，想瓦解我辛辛苦苦打造起来的团队。我听见有人在私底下说，玉总不行了，老女人一个，吃不了猎头这碗饭了。他们说我又老又土，靠厚重的粉底掩饰脸上的皱纹，靠名牌服饰掩饰发福的身体。公司里来了年轻的前台小妹，青春靓丽还特别洋气。我忽然想起很多年以前发生在我老家的事，我也总是被人指指点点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以为我已经摆脱了土、丑、肥这样的评价，但在别人眼里，我还是土，还是丑，还是肥，甚至多了新的评价，老。我是个老女人了。我去华苑中心散步，没有一个镜头对准我，即便我故意在那些摄影师面前走动，他们也只是看我一眼，然后去追逐年轻漂亮的小姑娘。你明白那种心情吗？明树浅蹙着双眉。我就像被命运给遗弃了，他们只看得见那些光鲜美丽的人，不管我穿上多么昂贵的衣服，画上多么精致的妆容，他们都看不到我。他们偶尔看到我，然后用眼神告诉我，你真难看，你没资格被我拍下来。陈缺汉，他当着我的面说我难看。罗小福，他宁愿去追逐不愿意被他拍的女人，也不停下来拍我。那天我和他追逐的女人穿着非常相似的衣物，他故意羞辱我。审讯室外的监控室内，方远航摇了摇头对周院说，玉彩心是有妄想症吧，这怎么会是故意羞辱啊？罗小福可能根本没有注意到他。不被注意到，在他的逻辑里其实等同于羞辱。我不想让羞辱过我的人继续活着，所以他们都得死。我只是去整形医院稍微调整了一下五官，他们就集体发了疯，都想给我拍照。你说好笑不好笑啊？你去过陈全汉居住的地方？当然，他已经在华苑中心追逐我好几次了，我都没有答应让他拍。我假装路过普欧新街，送给他一瓶加了料的酒，告诉他想拍我可以，晚上11点在科普游乐场的小树林等我。那个糟老头子果然按我说的做了，他喝得醉醺醺的，我一用迷药捂住他的鼻子，他就不再是我的对手。7月2日，你用同样的办法杀害了罗祥福。玉彩星沉思了一会儿。罗祥福很奇怪，他一定要我拍穿职业装的样子，还说什么可以帮到那些边远地区的人。他说我身上有真正职业女性的气场，和那些穿漂亮长裙的女人不一样，我的照片更容易改变谁谁的想法。可这就怪了，我没做微整之前也是职业女性，也时常穿职业装，他怎么就没能发现我的美呢？说到底不过都是卑鄙的借口。你答应罗祥甫穿职业装让他拍照，给他加了料的酒，命令他深夜在游乐场等你。
当你杀害他们时，你感觉不到恐惧吗？我为什么要恐惧？我时常觉得我才是被杀死的。在我还是个少女时，我就已经被很多人杀死了。你们来寻找过我的尸体吗？你们为我伸过冤吗？你们所有人都只是笑嘻嘻地看着，将我的痛苦当作谈资，从来没有人关心过我，我的父母，我的同学，我的前男友。玉彩星的眼角滑下一行泪，他低下头抬手抹去。你不如去问一问，当他们杀死我时，他们感到恐惧吗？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心狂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96集，无休。近年来演出市场火爆，东叶演艺集团赚得盆满钵满，遂在南城区风景优美的江边盖了栋新办公楼。今年开春后，员工们开始分部门搬家。小半年过去，那位于老文化区已经旧得不能看的老办公楼被彻底遗弃。最后搬离的是民族乐器部。六月的一天，沙春提着行李从老办公楼里出来，在登上接员工去新楼的大巴前，回头看了看这个自己工作了接近十年的地方。他对这里是有感情的。天很阴沉，黑云压在屋顶，是快要下雨的征兆。黑云下方，东叶演艺集团六个残破大字正在被建筑工人拆下。这栋楼屹立在此已有30多年，翻新过几次，从没有电梯到加装电梯，从只有电风扇到空调覆盖。它见证了东叶演艺集团几次大起大落，也见证了沙春从一个学生妹成长为社会人，而现在他被卖掉了。他的新主人买他，仅仅是因为他的地段太好。老文化区附近是东叶市的旅游集散地，有很多历史悠久的建筑，而他即将被改装成一栋廉价酒店，迎接来自全国各地的游客。黑云中闪过一道闪电，惨白色的，接着是雷声滚滚。沙春条件反射地缩了下肩膀，眼中有些黯然。也许感性的人都这样。大巴的窗户不能开，沙春的同事跑到车门边对他喊，马上下雨了，别耽误大家时间。沙春这才注意到全车人都在等自己，他尴尬地跑上车，接连说了好几句不好意思。车发动的时候，沙春听见坐在他后面的男同事不满地说，大家都想搬去新楼，就他作妖，他妈的。我听人家说，我们部门本来安排上个月搬的，就是他打了个小报告，说六月初有演出，搬家会耽误集体排练的时间，这才延迟到现在。他有病吧，搬这一趟能耽误多少时间？他自己没悟性，资质差，需要没日没夜的练，凭什么拖着我们一同倒霉？这楼又破又烂，上下班堵得要死，车位也少，老子每天得把车停在1公里以外，多在这儿熬了整整一个月，妈的，想着就来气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他在前面呢，小心听到。听到怎么了？听到才好。艺术这碗饭，没有天赋端不起来。有些人仗着自己勤奋努力，就在领导那儿多嘴。以前能让咱们全部门陪着他待在这破楼里，现在又能让咱们一车人等着他看风景，那以后呢？还得等他干什么？我看他也别叫沙春了，去改个名字，叫沙小公主。车上没有坐满，沙春一个人坐在双排座上，被男同事说得低下头，双手紧紧拽住了裙子。大巴在雨幕中穿行，透过车窗往外看，只看得见白茫茫一片。
男同事还在喋喋不休。看吧，下这么大雨，桥上肯定堵车，要不是这女的犯病在下面待着不上来，拖拖拉拉，我们至于到现在还没出老文化区？出了事儿都他妈赖她。你少说几句，下个雨而已，能出什么事儿？你少乌鸦嘴啊。哎，我也烦她老是打努力牌勤奋牌，这算什么优点啊？一首曲子她练不好，当然得加班练啊，这有什么好骄傲的？咱们做民乐啊，天赋比勤奋重要多了，勤奋不是长处化，是耻辱。沙春眼眶泛红，额发挡住他的眉眼。大巴被堵在桥上时，他听着周围的议论，抬手抹了抹眼角。在新楼里，民族乐器部分到了一整层楼，其中只有一半办公室面江。沙春主攻古筝，分到了背江的练功房，他没说什么，只要没有外出表演的任务，就像以前一样，第一个来上班，最后一个离开。东叶演艺集团不是大众认知里的娱乐公司，早前是政府单位，后来转型成了股份集团，但事实上仍享有政府资源，垄断着东叶市诸如话剧、演唱会、音乐会等演出活动的代理和宣传，油水非常丰厚。集团内大部分职位是不对外招聘的，员工几乎都有关系。对没有太大志向的人来说，在东叶演艺集团工作等于端上了金饭碗，工作清闲，工资高，出差就是吃喝玩乐，全年免费看明星演唱会。像沙春这样勤勤恳恳的人，在集团里算是异类。八月，民乐部接到了新的演出安排，一群人在演出厅排练到临近下班，效果仍然不理想。以前遇到这种情况，沙春会建议加班，但今天他什么都没说，收好自己的古筝，跟身边的同事说了声辛苦了，就快步离开演出厅。那位曾经在大巴上骂过他的男同事惊讶道：他就这么走了？他不加班了？我听说沙春在外面的培训机构接了活，现在要赶去上课呢。大伙都围了上来，一边收拾乐器一边闲聊。哎，什么机构啊？咱们到手的工资不低吧？他为什么还要接活？就那种伪国风小作坊啦。沙春在那儿教古筝、琵琶、葫芦丝，忽悠外行骗钱呗。这能赚多少钱啊？他不至于吧？谁知道呢？我还听说沙春利用咱们的资源和影视圈的人勾搭上了，这都拍好几个小短剧了。他家里条件不差吧？差什么呀？条件差能让他学那么多乐器？条件差能把他送到咱们部门来？那他这是何苦啊？聊不出个所以然，大家只把沙春当作笑料。夏天的晚霞将江水照成金红色，沙春骑着自行车在这道金红色边飞驰，身影逐渐在光辉中融化不见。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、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97集。霞光褪尽时，黑夜悄然降临。北城区城外居，警笛呼啸，半边天际闪烁着红蓝色的光芒。龌龊暗藏的温泉酒店偏门，一群衣着各异的人被成列押往警车，特警们荷枪实弹，三架直升机在夜空中盘旋，附近的几条路已经全部被封锁。三天前，特警支队接到可靠线报，城外居将进行一场重磅交易，其幕后负责人可能亲自到场。东叶市警方早就盯死了城外居，无形的网张开，沉默地等到收网之时。这次行动重要非凡，特警支队精英进出，明树带领的重案组也在侧翼出了一份力。小明啊，陆彦周将头盔摘下来，露出头皮上的一道伤。
这次多谢了呀。有什么好谢？刑警很少有需要穿特战服的时候。民树上车后将战术背心拆了下来，扔在座位上。你脑袋怎么了？没事，被弹片刺了一下。操，这还叫没事？明树从座位底下找来医药箱。你今天没戴头盔吗？那弹片怎么不直接给你钻进去呢？兄弟命大呀。队上有个新队员，头盔不知道掉哪儿了，我就把我的给他了。明树在特别行动队学过战场救护，看了看陆彦洲头上的伤，确定问题不大，于是一边处理一边揶揄：你好意思说？你们那儿新队员不都是你在的，出实战任务忘戴头盔，你这队长怎么教的？陆彦洲疼得使劲掐自己大腿。你他妈轻点，你他妈弄疼老子了，我操。明树虽然心疼朋友，但手上不留情，该怎么上药还是怎么上，末了还往陆彦洲背上拍了一巴掌。把刚才那句话收回去。陆彦洲还没有反应过来。啊？哪句啊？你他妈弄捅老子了？车上别的队员啧啧笑起来。上一句。你他妈轻点。明树一个冷眼刮过去，陆彦洲这才想起来。哦，你说兄弟命大呀？你兄弟命就是大呀，那弹片再偏一点就麻烦了。别说这种话，你是特警，面对毒贩暴恐分子的时候不少，别他妈给自己贴这种标签。你说这个呀，哎，小明啊，看不出来啊，你还真敏感，真贴心，知道担心你陆哥哥。边儿去。明树将人推了一把，暴毙闭目养神。从鲁坤开始的一系列案子刚解决，他还没来得及休息，就来配合特警支队的行动。这场硬仗打下来，实在是有些招架不住了。对了，你上次交给我的任务，我还没完成。陆彦洲说着转过身。哟，睡着了？没，什么事儿？就那吃小米啊。还是没消息。嗯，消失的彻底，肯定不是一般的黑户，肯定是个小鬼了，而且还是个训练有素的小鬼。不过我想不明白，既然是个训练有素的小鬼，他接近李红梅的动机是什么？木心的书是他拿给李红梅看的，他为什么会盯上李红梅？难道是想把李红梅拖入什么组织？可也没见他上心啊。想来想去，只想到一种可能性。池小敏也是霞奔村那个案子的知情者，或者说是受害者。他需要李红梅闹这一次，他在借刀复仇。没有证据。关于池小敏这个人，明树思考过的和陆彦洲相比是多不少，还和萧玉安讨论过几次，但都理不出什么头绪。说他和李红梅的案子全无关联吧，他的言行其实影响了李红梅，但若要是说他是李红梅犯案的重要一环，那也说不大通。而他突然的失踪也非常蹊跷。明树打开车窗吹风，越吹越觉得热。当了多年刑警，他已经不怎么因嫌疑人和被害者说的话做的事而情绪起伏，但这次情况特殊，一个李红梅，一个侯蒋，一个罗祥甫，一个玉彩星，其中的命运勾连让人唏嘘不已。细细想来，实在是有些不甘心。玉彩星那句当他们杀死我时，他们感到恐惧吗，犹在耳边回荡。而在这一刻，蛇图镇那些女人的希望也间接被抹杀。文黎在蛇图镇坚守了三年，坚信能够改变那里的现状，一代人不行就两代三代。可得知罗祥甫遇害的真相，他很长时间毫无反应，最后才轻轻说道：是我害了罗老师。在离开冬夜市之前，
温离说他不会再回蛇图镇了。我努力过了，全是遗憾。如果我不那么努力，起码罗老师不会死。我的努力换来了什么？我做的一切都是多余的。我是罪人。一扇纹理使尽了浑身解数才推开一条缝的门，就这样被悄悄关上，就像从来没有打开过。警车停在市局门口，明树没跟陆彦洲去特警支队，他朝楼上看了看，萧雨安的办公室没开灯。今晚的行动各部门联动，萧雨安这时说不定还在省厅。明树没打电话，也没独自回家，上楼换衣洗澡，收拾妥当后，听见楼下传来喧哗，正想去看，发现手机响了起来。金阳不再是办公室了吧？明树扫了眼周围，低声问道：“哥，你在哪儿？”“下来吧，到面馆门口等你。”面馆指的是离市局500来米的一个拉面店，萧玉安还没有调来东夜市之前，就偶尔将车停在那里。明树收好东西，还拿了瓶饮料，从楼下一众特警兄弟中穿过，直奔面馆而去。上车前，明树将饮料喝完，捏着瓶子将自己扔进副驾里。萧玉安正要发动车子，脖子就被明树勾住了。哥，嗯，我明天休息是吗？你接下去一周都可以休息，这阵子辛苦了。明树半个身子已经斜到了萧元怀里。那你亲我一下。路灯的光透过玻璃照入车中，沉淀在萧元眼底。萧元低下头，吻住明树的唇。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，第98集。明树刚才喝的是酸梅汤，口腔里全是酸甜味，他吮着萧于安的舌，又将自己的舌送入对方口中，想要抢得主动，吻得十分卖力，却渐渐落入下风。萧雨安做什么都是游刃有余，毫不慌乱的，查案时吻他也是。明树被拖着后颈，眼睛渐渐睁大，全心全意感受着萧雨安的入侵。他不明白，明明是自己抢占了先机，为什么又变成了被动承受的那一个。车里是唇齿交缠的声响，明树由凑在驾驶座上的姿势变成被压在副驾上，口中的酸甜味被血腥驱散，是他的舌尖被咬破了。萧玉安将那一心涌出的血吮走，松开他时顺手帮他扣上安全带。四目相对，明树感到身体在渐渐发热。车行驶在空荡荡的马路上，明树卷了会舌头。刚才还没说完呢。什么？夏老师，明天休息，学生想交家庭作业了。没问题。明树的房子离市局更近，但未来一周不用工作，萧于安打算把他扔自己那套房子里，远离城市中心的小区，总归更加清静。车程不短，明树放下豪言壮语，路上却睡着了。萧于安在车库里等了一会儿，揪住明树的下巴晃了晃。醒醒，回家再睡。明树拧着眉，居然有点起床气，迷瞪瞪地望着萧于安，半天才吐出一句话。哥，你不背我呀？自己走。明树又赖了一会儿，这才下车。自己走就自己走。从车库到家得走一小节路，很短，但也足够明树清醒。进入电梯后，明树抹了把脸。
哎呀，成糟糠之夫了。萧雨安揉了揉明树的脑袋。小明先生，你好端端的怎么成了糟糠之夫了？你不疼我了呗？以前我睡着了你都不会弄醒我，不是抱就是背，可疼了。萧雨安没少背明树，尤其是明树还是个小孩的时候。明树没有兄弟姐妹，萧家有什么活动，萧雨安一般都会捎上明树。有一年萧景兰早恋，交了个顶帅的男朋友，想约会又怕被家长发现，于是干脆把亲弟和堂弟都打包带上，说是去河边野炊，其实啊，就是想让弟弟们打掩护。明树一听要去河边住一宿，就特别兴奋。出发前一晚收拾行李到半夜，天不亮就去萧家门口等着，算是熬了整整一夜。小孩精力旺盛，可也经不起这样的折腾。到了河边，萧雨安和同龄堂兄弟萧慕婷扎帐篷摆弄烧烤架，明树本来想帮忙，却被萧雨安的小堂弟萧锦成抓去打水仗了。玩到晚上，明树已经困得脑袋不停地往下点，但是萧雨安跟他说夜里有流星雨，他舍不得睡过去。萧锦兰在鹅卵石上铺上厚毛毯，哄他在毛毯上睡，说一会儿流星雨出现就叫他起来。明树一躺上去就直接睡着了。大家等到哈欠连天也没见着流星雨，先后钻进帐篷睡觉。萧雨安见明树睡得熟，便没有叫他，直接将他抱起来放在自己的睡袋旁边。这是小时候的事儿，后来成年了，萧雨安也背过明树，明树大多时候都知道，但热衷耍赖装睡。他有时候也想抱萧雨安，但萧雨安年浅，一碰就醒，加上萧雨安比他高也比他重，他抱是没法抱的，背的话也很吃力。您太重了。这会儿萧雨安一本正经地对明树说，背您会闪着我的腰的。电梯门打开，明树迈出去，那我再也不敢让你背了，来老板，腰让我按会儿。说着已经开了门，门关上时灯还没开，明树被撞在门上，警服下摆被扯平，萧雨安布着保险的手扣住了他的后腰。明树发现现在的生活和以前比起来很不一样了，与萧雨安长期分居时，只要萧雨安来东夜市找他，他就不愿意离开家。黏萧雨安已经黏到了萧雨安去哪儿，他就要跟着去哪儿的地步。哪怕是萧雨安只是从阳台去厨房，或者从书房去卧室，明树都要跟着。萧雨安也由着他跟，偶尔还会逗逗他。明队，你下属知道你在家里像个树袋熊吗？明树躺在沙发上抱着个抱枕，跟个小孩似的嬉皮笑脸。哎呦，别人都不知道，只有你知道。其实明树个头那么高，在重案组那么强势的一个人，还真不适合当什么树袋熊。可能他和萧雨安待在一起的时间太少，而他又太爱萧雨安，每一次短暂的相聚，他都恨不得放大再放大，最好能放大成一生，这样就再也不用为分离而不安了。明树那么黏人，也不过是真是与萧雨安共度的每一分每一秒。如今萧雨安调来东野市，漫长的分居结束了，明树就像一个穷了半辈子的人突然暴富，终于不用紧巴巴地过日子。萧雨安从书房去卧室，他还是会跟着，但萧雨安从客厅去阳台，他就懒得再跟着了。萧雨安收阳台上晾干的衣服，笑着问明树：明队，不当树袋熊了？啊？什么树袋熊？谁是树袋熊？哪个动物园的树袋熊跑出来了？萧雨安将衣服暂时扔在滑窗边的架子上，走到沙发边，
隔着睡裤拍明树的腿。明明不痛，明树却夸张地叫唤：哎呦，伤着呢，痛，不要这样对待功勋伤员。但其实根本就没有什么伤。你哪受伤了？腿给扭着了，昨天跑了几公里，肌肉不舒服。萧玉安拿来舒筋活血的药膏给按摩了半天，明树撑起上半身靠着萧玉安懒洋洋地睡午觉。重案组集体休假，刑侦局副局长却没有假，萧玉安每天都要去局里。明树一个人睡到自然醒，终于有了不慌不忙过日子的感觉。过去的相聚简直像打一场同归于尽的仗。没过几日，洛城那边来了消息，说侯村长已经料理好儿子侯蒋的后事，情绪渐渐稳定下来。洛城市局和镇上派出所的警察时不时去探望侯村长，不厌其烦地解释侯蒋买的保险是做什么用的。小蒋是为了让我能安度晚年，大病有治啊。侯村长老泪纵横，手里握着再也送不出去的打火机，面前放着侯蒋的银行卡、保险文件。银行卡里有接近10万块，全是侯蒋这些年边读书边工作赚来的。若是没有突然罹患脑癌，在他正式毕业并在洛城主城立足后，也许他会将老土的、只会种地的父亲接到自己身边来。小蒋不是不孝子，我知道，我最清楚。侯村长抱住儿子的遗像，过了很久才抬起头，对警察们说：你们放心，为了小蒋，我也会好好活下去。如果我死了，别人再说他是不孝子，就没有人替他说话了。明树感到眼眶发胀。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99集。东叶市这边，方远航带着陈玄汉的信再次去见了陈米一家。陈米自始至终不肯收下信，也不接受陈玄汉的忏悔，他将方远航关在门外。请你们不要再来打搅我，陈全汉死了就死了，我不在意，更不想知道他为什么而死，我和他没有关系。血缘这种东西其实最容易斩断，从他虐待殴打我的那一刻起，他就不再是我父亲。对我来说，只有彼此扶持的亲情是永恒的。你走吧，我不要他的东西，好的坏的全部都不要。这两桩关乎父子父女的事，让明树想到自己的家庭。当时还在洛城时，明树就动过回家看看父母的念头，但那时罗湘府的案子未破，他根本抽不开身。现在终于有了时间，可突然回去其实很尴尬。这几年他跟着萧玉安回萧家的次数比他回明家多得多，萧家的长辈爱护他，同辈更是早就将他当作自己人。他有时很想不通，都是差不多背景、差不多阶层的家庭，自己的父母和萧于安的父母，自己的祖父母和萧于安的祖父母，怎么会有那么大的思想差距？他和萧于安确定关系之后，萧于安单独和萧父谈过一次，他不知道那次谈话的内容，但是在那之后，萧家就彻底接纳了他。而明树和自己的父母，用了很多年才彼此妥协，彼此放过。陈米说，血缘这种东西其实最容易斩断，只有彼此扶持的亲情才是永恒的。这句话明树只认同后半句，彼此扶持的亲情最为珍贵，可遇不可求，但是血缘其实没有那么容易斩断，否则他也不会因为侯村长、陈全汉想到自己的父亲，继而萌生回家探望一眼的心思。
我陪你回去。萧玉安从储物柜里拿出一个插线板，明树今天想吃火锅，又嫌火锅店人多嘈杂，于是叫了火锅外卖。摆放电磁炉时，却发现电线不够长。桌上满满当当都是菜，两个人吃出了多人聚餐的架势。你有空？明树接过插线板，终于给电磁炉通上电。烫煮档一开，汤汁立即发出咕哝声响。这阵子相对清闲，周末有两天时间够了。我这时候回去，会不会唐突啊？你母亲生日就在下个月，我们这趟就算是提前给她祝个生。我差点忘了。你没忘，你只是说不出口。你小时候没有得到过什么关爱，但在你心里一直有你父母的一席之地，相对的，他们也从来没有忘记过你这个儿子。明树低下头，眼睫很轻地颤了颤。你不必总是拿我父母跟你父母相做对比，每个家庭都是不一样的。萧玉安说着，将烫了十秒的牛肉放在明树碗里。既然你有去看望他们的心思，那就去，不要想太多，我们都是成年人了，不用总是纠结于年少的事情。你和你父母之间也没有什么深仇大恨，和陈敏、陈全汉那种情况完全不同。明树夹起牛肉。我知道，我就是，怎么说呢，感觉很别扭。抬头看着我。明树立即抬起头，萧雨安眼神温和，但这种温和不是弱气柔软的，而是包容万物，强大到令人安心。哥，你想关心你的父母，却又耻于表达这种关心，其实你可以试着放松心情，他们是你的亲人，不是外人。我陪你去，你有应付不来的地方，我帮你，放心。汤汁沸腾，气泡碎裂的声音很小，合在一起却很有声势。一桌菜最后只吃完了一半，显然是因为明树有心事。洗完碗后，明树环着萧元的腰。哥，你说我是不是有点敏感？哪一方面？还能是哪方面啊？当然是思想上。前几天在车上，陆彦周说他敏感，他琢磨了一下，心想自己也许是挺敏感的，不然就回家看望父母这种事，怎么也不至于纠结一顿火锅的时间。你内心很柔软。听上去不大像好话。萧玉安将明树拉回自己怀里。需要一个坚硬的外壳来保护你。你就是那个坚硬的外壳？行了，老板，我明白你的意思。萧玉安说着，在明树后腰上打了一下。一身火锅味，赶紧洗澡去。明树的父母明豪峰、温月目前住在首都。明树打电话问周末是否有时间时，温月连声说道。有，你一个人回来还是？我和萧元一起回来。好，你们回来吧，我提前准备好房间。周六上午，明树和萧元天不亮就起来了，好好将自己收拾一番，搭乘航班直飞首都。抵达民宅时已是下午四点，这个时间正好，不用齐齐坐在饭桌上，又离饭点不远，给了彼此一个缓冲的机会。明豪峰很忙，在家的时间极少，这一点明树从小就知道，但他一踏进宅院，就看到了穿戴得非常正式的明豪峰。有的东西心照不宣，明树知道明豪峰是推掉了别的事物在家里等他。一家人好不容易见一面，能聊的却不多，互相都很拘束。明豪峰和温月缺失了明树的童年与少年，而明树在自立的前几年里
也与他们形同路人。弥补是弥补不了的，并且双方都不需要弥补。从某种角度来讲，明树和明豪风温月很像，他们都是将视线更多地放在前方的人，对于已经过去的事就让其落在身后。明树送上准备好的生日礼物是一尊玉雕，温月开心得很克制，可在说谢谢时声音终于有了遮掩不住的颤抖。明豪风也得到了一份礼物，是一盒不太容易买到的茶叶。这两份礼物都是明树亲手送上的，而萧雨安则站在一旁默不作声地看着。欢迎收听长佩文学授权喜马拉雅独家播出的刑侦纯爱小说剧《心狂》，作者初和，由周末、配音青山等领衔出演。第100集。晚宴和下午茶一样克制，一家人说着客气的话，但这种客气里其实带着渐渐明显的试探。明树发现了他的父母正努力与他交流，想打听他和萧雨安这一年过得好不好。以他们的身份与习惯，大约只能做到这一步了。普通家庭司空见惯的嘘寒问暖，对他们来说实在是太难。桌下，萧雨安轻轻握了握明树的手。明树长吸一口气，站起身来，给温月盛了一碗汤。妈，这汤鲜，您尝尝。这一瞬，明树看到了温月眼中的泪光。好，谢谢。温月接过碗，视线长久驻留在明树脸上。明树给明豪峰斟上酒。爸，咱们喝一杯吧，只喝一杯，不会误事。明豪峰面容冷硬，但神情其实早就松动，他端起酒杯与明树碰杯，然后一饮而尽。明树坐下时，明豪峰还站着，将酒杯再次倒满，转向萧雨安，用那种手掌惯用的厚重音调说，来，我们喝一杯。萧雨安站起，威严从容，酒杯轻轻一碰，那清脆的响声取代了千言万语。晚餐后，明树和萧雨安并没有住在民宅，而是去了一早就订好的酒店。住酒店是萧雨安提议的。在明家的家室里，萧雨安是最冷静也是最看得清的人。温月一早准备好了房间，明树也有点想住在家里，但是萧雨安却告诉他不合适。温月想扮演一个好母亲，明豪峰也有心让家庭重拾和睦，但这有一个漫长的过程，一家人一起吃下午茶，共进晚餐，这是彼此都能招架的。可如果要留宿，一些竭力掩饰的情绪可能就会泄露，靠近却又保持距离，这个度不好拿捏，起码明树拿捏不准。但幸运的是，有萧雨安帮他处理这一切。酒店客房点着香薰，空气里浮着浅淡的香味。明树坐在床边，一边擦头发一边说，跟你一比啊，我就像个不懂事的小孩。小孩在外操心工作，在家有人疼。我怎么觉得我这是被压榨了？难道不是被疼爱了？回家省亲还被提醒得操心工作。萧雨安闻言踢了踢明树的腰，过来。干嘛？睡觉。返回冬夜室之前，明树又与温月见了一面，这次是在环境优雅的茶楼。明豪峰不在，萧雨安也没有陪在明树身边。和前一日相比，温月放松了许多，问明树现在过得怎么样，工作辛不辛苦。明树一一作答，两人之间
终于有了些正常母子相处的氛围。后来，温月想问萧雨安，明树看出来了，认真说道：我们很好，现在他调来做我的上司，我们住在一起。温月闻言目光跳了跳，片刻笑着摇头：你知道吗？我和你父亲啊，不是自由恋爱。明家从来没有人提起过这件事，但明树很小的时候就知道，父亲不爱母亲，母亲也不爱父亲。大一些之后，他懂了，父母是因为利益、权力而结合，他们之间与其说是夫妻，不如说是同事、合伙人。而明树他自己，并非爱的产物，而是一个活生生的契约。温月和明豪峰无法相爱，又如何像正常父母一样爱他呢？温月今日说起此事，明树并不意外，却忽然得到了一个答案。自己的父母有别于萧雨安的父母，这和阶级背景都没有关系，根本原因在于萧父萧母彼此相爱，而温月和明豪峰是各自家庭的棋子。我不想嫁给他，他也不想娶我。温月低头看着清亮的茶水。但我们不得不在一起，我不得不生下你。转眼几十年了，家庭是我和你父亲共有的痛。我没有给予过你关心，因为在你还小的时候，我特别害怕看到你。一看到你啊，我就会联想到我因为这段婚姻失去的东西。明树平静地听着，心情并没有太大的波动。此时他不恨温月，甚至有点可怜温月。有得必有失，我和明豪峰都放弃了我们当时的爱情，得到了现在的地位，我从未后悔过。直到现在，温家与明家也在相互成就。不过，明树看着温月，像个耐心的听众。我有时候也会想，如果我不听从父母的安排，我会拥有一段什么样的人生？你当年不顾我和你父亲的反对，硬要念公安大学时，正是我思考的最多的时候。抛开母子关系，其实我们拥有相同的背景。对。但你喜欢一个男，你喜欢萧玉安，你居然敢去追，还为他放弃了我们为你铺好的路，还要和我们断绝关系。我18岁的时候，为什么不像你这样疯狂，不像你这样勇敢？明树不知如何回答，年少轻狂并不都是冲动，即便是一切都还是未知数的18岁，他也明白，或者坚定地相信，萧雨安值得他这样做。这是支撑他去疯狂、去勇敢、去反抗家庭、去拼一场未卜前途的基础。我不后悔我的决定，我不后悔与你父亲结婚，并生下你。但是这些年，我偶尔感到我很羡慕我的儿子。他做了他认为对的事，他在他的专业领域里成为精英。至于感情，他好像终于追上了他向往的人，他们生活得很幸福。明树胸中突然涌起难以言喻的感慨，他从不知道，他的母亲是个情感很纤细的女人。也好，我放弃的另一条路，我优秀的儿子帮我走了，走得特别漂亮。我仅有的那一点遗憾，好像也被填补上了。妈，以后如果想回来，明家的门随时向你和萧玉安敞开。两天行程结束，航班降落在东叶市机场时，明树一周的假期也结束了。逸飞发来一条微信：江南剧场有个明月演出，
现在还是预演阶段，上面说咱们前阵子辛苦了，组织兄弟们去看看，陶冶一下情操。你是队长，到时候你带队啊。